医师，感冒咳嗽真的不能吃水梨吗？咳嗽有分成那几个比较常见的一个症型，有所谓热症，有所谓寒症，有所谓燥症。《本草纲目》提到说，水梨它其实是比较偏寒性，所以比较适合用在热咳或者是燥咳的情况，比较不适合用在寒症的咳嗽。如果说不晓得自己是属于哪一种咳嗽，寒咳、热咳、燥咳，然后也不晓得要吃什么样的水果，这边建议可以去寻找有执照的中医师，然后请中医师根据中医传统的望闻问切四诊来判断病友是属于哪一种症型，这样给的建议会比较是正确的建议。